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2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很高兴，很高兴，看电影，看电影，现在开始第一题。1、4杯水， 4杯水， 2、吃米饭，吃米饭， 3、大和小，大和小， 4、看不见，看不见， 5、在学习，在学习， 第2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我的书，现在开始第6题。6、这个电视怎么样？这个电视怎么样？ 7、衣服都在椅子上，衣服都在椅子上， 8、你和妈妈说什么呢？你和妈妈说什么呢？ 9、他们买了不少东西。
他们买了不少东西。10、你的车怎么了？你的车怎么了？第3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家里有水果吗？有，桌子上有苹果。11、家里有水果吗？有，桌子上有苹果。12、今天有点冷，是，喝杯热茶怎么样？ 12、今天有点冷，是，喝杯热茶怎么样？13、喂，你什么时候回来20分钟后， 13、喂，你什么时候回来20分钟后。14、太好了，是我的小猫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14、太好了，是我的小猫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15、在这儿写我的名字。是的，先生。15、在这儿写我的名字。是的，先生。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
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现在开始第16题。16。谢小姐星期六中午坐飞机去中国。谢小姐怎么去中国？谢小姐星期六中午坐飞机去中国。谢小姐怎么去中国？17。我朋友在这家饭店工作。他朋友在哪儿工作？我朋友在这家饭店工作。他朋友在哪儿工作？18。这本书27块钱。那本书多少钱？这本书27块钱。那本书多少钱？19。爸爸昨天上午去学车了。谁昨天上午去学车了？爸爸昨天上午去学车了。谁昨天上午去学车了？20。没关系，我会做菜，我来做。他会做什么？没关系，我会做菜，我来做。他会做什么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